唐志军，唐志军，好帅！唐志军，唐志军，好帅！其实那时候蛮紧张的，因为没有人这样做过，我想说刚念自己的名字蛮奇怪的，因为我平常也不会这样当志军这样子。可是你想说不会有人点开来听？对，我想说不会有人点开来听，好帅！然后点开来，我爸妈传给我说，好尴尬。你那时候反复练习吗？对不对？没有，就一瞬间就讲出来。是你是知道那一句有录进去上传，还是你不知道那一句录进去？我真的不是不知道那部，所以你是我是看后面是你是自己在看，对，我自己哇，好帅，这样子给自己一个信心嘛，对啊，然后前面就憋笑，因为真的有点想笑，因为大家在看我。你要不要再一次原音重唱？好，好，唐志军，唐志军，好帅。想过会引起这么大的回响吗？就是觉得好帅哦，引起大家讨论。没有，因为其实中华队我觉得我不算是帅的那个，因为其实自己不会把自己想象成这么帅，但这给自己一个心理上的鼓励这样子。